曲奇又在这个天涯的老铁丝又看到一个例子啊，想到曲姐的这个案例，那觉得曲姐和她的案例是互相映照，但是不是同一件事儿啊。先读这个案例，世界的真相就是傻逼才会指望大佬带你啊，正常人都是自己杀出一条血路的，大佬不坑你就不错了，你还想让大佬带你啊？普通人啊，你只要认识了一个大哥，你就是他的一条狗，而且还要给他扛事儿。他吃饱了才能轮得到你。我认识有一马仔，他以前是在酒吧工作，碰见一大哥天天到他那儿消费，一场消费个大几万，连着三天下来呢，他就对那个大哥啊确实是佩服得五体投地。第四天的时候呢，这大哥跟他讲，我要去机场接个人啊，我现在有点走不开，你帮我去租一辆劳斯莱斯，然后啪的就一下5万块钱的租金就打给了马仔。这马仔呢，这哪见过这么点阵势啊？说这种场子全当大哥呀赏识俺啊，然后呢就去租这个劳斯莱斯，而且还是最高配的。然后租车呢，租到了之后呢，这大哥呀就把这个劳斯莱斯开到了安徽底下，然后直接去做抵押了。那么到了租期之后呢，这个租车公司啊就找这个马仔要车，那马仔啊联系不上这大哥了啊，这大哥啊这。最后就一直找，最后发现啊，这个劳斯莱斯啊已经被抵押公司给拆成了零件卖掉了啊。因为租车的时候呢，用的是马仔自己的身份证，而且是马仔自己租的，那这车是不是只能他自己去赔啊？你说你很聪明，假如你碰上这样的大哥，你会不会上当？当大哥啪一下子把这5万租金打给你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这是大哥赏识你，100%会这么觉得，而且还是会上当？所以说啊，兄弟们，我们出门在外一定要小心一点，别信那帮老头的话，天上是不会掉大哥的，一切还是要靠我们自个儿啊。那秋姐想起了自己的一个案例啊，这秋姐没被大哥坑过，因为秋姐从来就不信大哥。啊，秋姐呢跟这个所谓的大哥们关系还都算可以，没有大哥坑过秋姐，这是秋姐。就是走过这么多年啊，这大哥能帮你一把就帮你一把，就是顺带手的，他也不会说特意的，就是绕远的去帮你，他都顺带手的帮你一下，做个顺水的人情啊。缺姐一压根儿就不相信男性啊，啊，这仇男就是仇男厌男啊，缺姐对男性就有天然的戒备心，所以就没跟大哥们啊有过深的接触，没被大哥哥们坑过啊。但是这次呢，却得被大一个什么大妈给坑了。这大妈是怎么回事？你说这大哥呀，他想坑你吧，他得有收益啊，要不就图些你的逼，要不呢就图些你的钱，对吧？男人对女人不就这两样吗？财色啊，或者是权。从女人这里啊，通过他这个逼和屌的链接，获得这个女人的爹的这个权利啊。比如说王石，缺姐还采访过王石。啊，这个话说回来了啊，这王石不就是靠岳父的那个当官啊，他才获得了这个利益的吗？就说句实话，男人要想坑你啊，这个大哥们想坑你女的，是吧？就是逼啊，钱和权这三样，没有别的啊。那这些大哥还是个脑子正常人，因为什么？他都奔着利益，就实实在在的有收成的啊，有收益的。就是我不能是浪费一回心机，是吧？我得最起码我得有这个，我这个撒出这波种子了，我得收庄稼，我得有收成才行啊，这是有收益的。就怕是一种精神病啊，在大妈身上，缺姐一个大妈身上，缺姐见到了，就什么这大妈呢？但是坑缺姐一回啊，就是蒙缺姐一回啊，挖个坑，他千方百计挖个坑让缺姐跳进去，他还不是为了钱，他也不是为了缺姐的逼啊，他也不是同性恋嘛，他也不是为了缺姐的权，然后缺姐这么一个家庭妇女没权嘛，顶多在家里训训老公是吧？他又不用通过跟缺姐的链接获得什么的训斥老公的权利是吧？那这个大妈她完全就是个精神病。脑子有病，他是什么呢？自己啊，早年间吃过太多的苦，不知道怎么着啊，就赚得了一些啊财产，都不能叫财富。而他的财产到底有没有呢？还打着个问号啊，因为都是他嘴巴说。
他做出他要找人啊，要找人帮他干活的这个，他放出这个消息了。可是呢，他本人他又给屈锦呢吹嘘了他一番，那就摆阔了一番。那我想，你既然有这样的这个资金雄厚的话，那你雇个人应该不成问题，对吧？那你既然想雇人的话，就说你觉得缺姐出的价码你给不起，你就直接拒绝缺姐就行了。行，我现在不缺人，哦，以后缺了我再叫你。他不，他非要拐弯抹角的挖着坑的，费尽心思的，他要让你去跳进去，让你当场出手出洋相啊，嗯。然后就是他会让大家觉得你能力不行，啊，然后缺姐又把他领到缺姐的家里，我说你看。我说你给我下达这个任务啊，没有这个工具是完不成的啊，就是以你提供的那个简陋的工具来说，我根本就完不成啊，不完全不是一个路数的东西，是吧？啊，这个就当着他让这个缺姐出丑的啊，他的那边那两个人，两个马仔，那缺姐就让那两个马仔看到，他妈你这个老逼啊，你就是挖坑让缺姐，你难为缺姐。就说你自己啊，就是这种，就怕是这种底层杀上去的，啊，他呢就是小人得势，穷人乍富，他要为难他跟他完全没有利益交集的人，他觉得这样他就是满足的什么呢？满足的精神病，他不是没有，就缺点要想是害谁或者什么的，肯定是你坑了我的利益了啊，你妨害我的利益了，让我利益受损了，他妈我都没让你利益受损。我也没有说我请你吃顿饭马上就得还我，我都不希望你还我，我请你就请你了啊，无所谓的啊，甚至缺姐还希望对方欠着自己的人情啊，借着这份人情哪天呢真正能帮到缺姐的，能够给缺姐整条路的，缺姐多个路都不希望你马上还我，你马上还我的基本上都有问题的，就是你不想和缺姐啊长期的走下去。哎，他又想那就表现出他能还你的这个人情的意思啊，他妈他又挖坑让你这个跳进去为难你一下，让你难堪，明明是他提出的无理要求，这个任务是没有任何人能完成的，而且呢还专门设计啊让他的马仔表演一番。他说这个大妈呢说，你要请人的话呢，你要真想请人的话，你就自己安居啊，甘居二线，你就不要是跑到舞台上自己他妈当跳梁小丑，自己把自己当个猴来耍一下，啊，也他要显示他能的要死，那你就不是请人的这个意思嘛，对吧？你自己能你就自己上啊 ，You can you up， 对吧？缺姐都无语了是吧？缺姐是他妈是有各种国家认证的资格证的是吧？啊，缺姐也是有工作经验的。如果说你对我的国家资格证有怀疑，他妈你上网把证号这个数码输入进去，这网上都能查得到。缺姐能把证号给你是吧？要怀疑证件是假的。要不那你要怀疑缺姐的能力有问题，他妈你让缺姐来试工是吧，聘用期试用一下这也行，你就不开工资也行，你就试用一下吧是吧，这也无所谓啊。哎，你就不要说这样的挖个坑说非让人当众出丑出洋相，让人难堪，让人难为难别人，他就是背着为难别人，他满足什么呢？就是我的恶意，我早年吃了苦了，凭什么你活的就比我这个顺，他就认为缺姐呢啊，就没吃过生活的苦，那缺姐只是他妈我把生活的苦他妈我藏起来了，我缺姐绝对不会跟着这个生活中的人随便瞎鸡巴说，什么妈死早，什么后爹娶田房，田房下屌子，缺姐绝对不说，因为缺姐看了太多，从小到大看了太多落井下石的这些小人，嗯，恶狗。那缺姐就是本来他妈我就是来这办事儿的是吧，就是你出钱我办事儿是吧，就是你给钱他老子就给你好好办着事儿就行了，把事儿给你办到了就行了，他你他搞这么一套用不着的，他妈你又结仇又结怨的，你这干嘛呢啊，就是这缺姐被坑从来没有说利益被坑过，就基本上因为什么呢，就是你想坑缺姐的利益，缺姐没有贪心，从来不贪啊，缺姐就什么呢，老老实实的，就是你给我钱，我拿钱我就给你办事儿，然后我求你办事儿呢，我也不是说想让你就是占你便宜什么的，我肯定是给你回报的，就怕是遇到这种他妈精神病，
这是你很难办的。精神病他不求利益，他不要利益，他们哪怕他自己舍弃利益，或者说他自己他们费点事儿，他也得是把你为难一下，让你心里不舒服，这不他们纯粹有病的吗？所以说缺解啊，还就跟这种臭傻逼精神病过不去了。他妈你老，你他妈跟老娘吹了那么多牛逼是吧？那你身上的啊，就是这种不合规矩的事儿，那缺解知道的太多了。而缺解呢，一般来说呢，就是从小到大都是属于一个谨慎慎微的一个人，谨小慎微的一个人，很少出错，很少办错事儿，很少去办不合规矩的事儿。只要不合规矩，缺姐你就想都不用想，连这个念头我都没有。你说人缺姐说跟老公啊，比如说一般女人，她如果说到了一个新的国家，她没有其他的这个谋生能力的话，她就要靠老公。但是她不喜欢她这个老公，跟她这个老公产生了这种磨合期的矛盾。一般的女人会不会想到说我再找新老公搞破鞋啊？那缺姐就不会干这种事儿，因为我觉得这不合规矩，这种事只会让你错上加错。既然这个老公是你婚前就磨合好的，你认定他人品没问题，他只是性格和思维有问题。而大多数男权社会的这个男人，没有几个没问题没缺陷的，基本上都有人品问题，本质上的品性问题，心态问题，对女人特别坏。能遇到一个就是说对女人不那么差的，他心态不那么差的，不那么坏心眼的，这种男的都少见。所以说缺姐哪怕看到缺姐的老公有这样的思维缺陷性格缺陷，缺姐从来连念头说搞破鞋的念头都没有过，因为我不干不合规矩的事儿。既然我签了这结婚证，我就他妈啊安分守己。所以说缺姐没干过错事，说你怎么是捅我刀子啊？就这种啊，他妈靠偷鸡摸狗、投机倒把的啊，他永远是找漏洞的，这找钻空子的人啊，永远他都不合规矩的办事儿。那捅你刀子太容易，你还爱显摆，你他妈你还嘚瑟，还吹啊，要不你就别跟人吹是吧？你他妈你就自己啊，就藏起来，把自己包裹好了啊，你别他妈就吹。为什么他要吹呢？明知道他是漏洞百出，浑身上下都窟窿眼，别想他捅他刀子太容易，他为什么要吹呢？他还是他妈有病，他虚荣，他自恋，他这种自恋型人格障碍，他就是要吹，他满足那个啊自我的那种膨胀啊，因为他太自卑了。所以说这个大妈跟他自己的啊，就是他把人家办出来弄出来，人际关系他那些兄弟姐妹没有一个都把他抛弃，没有一个搭理他的。那缺姐就不一样，缺姐是主动抛弃别人，那这就有本质区别吗？说明你这个人的人品有问题啊。本来他跟缺姐说，缺姐都不想听他那些私生活，说句实话我对他私人信息一点兴趣都没有。他妈就是你确切把条件开出来，你能答应就答应是吧？你不当答应你就直接给个准话，就当当当就完了，我也不在乎你请我回请我一顿饭了是吧？就这么简单，就不你说你让我捧你一点什么的，就夸你一点哄着你一点，当场我也能做到。但妈你得让我睁眼说瞎话呢，我就做不到了。咱们怎么着还是干新闻出身的，还是有以事实为依据的，对吧？然后这大妈，你说你干嘛？你要结仇结怨干嘛呢？如果说咱们从这博弈论来说，那缺姐在前一个视频提到了，一手拎着鸡蛋的人，他是不愿意跟人对撞的，因为他会吃亏啊，他的损失大呀。既然你他妈你都有这样的财产啊，有这样的这个浑身还上下都是窟窿眼，你就不要去结仇结怨了。他说你真的对拼起来，缺姐说句实话，财产不如他多啊，不如他厚。家底不如他好，但是拼起来的话，他吃亏肯定比缺姐吃亏要吃的大得多。就这种，连缺姐都不会说很轻易的去得罪一个流氓无产者，比缺姐穷的人，缺姐都很少去得罪别人。我宁愿他妈我绕道走，我都不会得罪你。因为什么呢？我跟你拼，我肯定吃亏，因为你我跟你拼，我的损失比你大呀。缺姐一看他妈这个人他是有问题，脑子有问题，缺姐立马绕道走。确实属于这种人，这是聪明人的做法。
为什么你看那些富豪们对那些什么服务行业的什么这个饭店的这种服务员啊、跑堂的啊，对于什么这种什么开车的呀、什么这路上的路人的都那么客客气气的？不是说他们尊重穷人，而是因为他们不想惹事儿，不想给自己添麻烦，就想找最省力的方式。你看啊，同样啊，这种就是这种 low 逼，他非要给自己找事儿，无中生有，说没有麻烦他给自己创造麻烦，没有是非他要给自己创造是非，这不就精神病吗？精神病人呢，这大妈他们有精神病，那确切认定他这个人品性和精神上状况都出问题的，那确切绝对不跟你。后来他这大妈反复的找确切，啊，确切就是不搭理他，因为一旦是这个人让我认为你的是这个思维、你这个思路、你的心态、人品性有问题，那我是绝对不会理你的，因为我要自保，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就费力不讨好，就是你损人又不利己的这种蠢事就不要干，他非要损人还不利己，你说你干这种事干嘛？神经病吗？确切从来都是我要损人我肯定得，你像这个确切举的这个例子，这个大哥是吧，他就骗术是吧，这骗术对我是有利益的呀，有实实在在的利益的，我骗你一下我坑你一下对不对，他没有实在利益，你骗人家坑人家干嘛呢？满足他那个情绪，他那情绪怎么那么大，说明你看自己无法消化你的情绪，说明你是个无能的、懦弱的、自卑的，只有这种无能的人他才无法消化自己的情绪问题。你看确切有那么多的情绪问题，我都自己消化，从来不跟别人去倾诉啊，因为一倾诉你跟这个人的关系就变得非常之微妙，就非常尴尬。如果对方是一个正人君子也会变得微妙，如果他是个小人呢，他就会捅你刀子了。这就缺姐永远都是靠自己来扛事儿，就是有再多的什么委屈、再多的苦、再多的累，我都自己来消化，我来自己解决自己的问题，我从来没有说倾诉过任何，就缺姐这后妈都非常之佩服缺姐，就是能做到她嘴巴这么严的人她都没见过，这么的没人教缺姐啊，真没人教缺姐，天生的天赋就好，这缺姐没吹，因为我去诉过没有人帮你，他只会落井下石，我为什么要做这种蠢事呢，对自己没有利益的事呢？而且时间可以证明一切，谁他妈是恶人啊，谁是君子是吧，时间会证明一切的，这缺姐仍然坚信就是品性决定的嘛，你品性是什么样，你时间长了大家都能看得出，都能有比较，你品性不成的人你终有一天是要暴露的，品性行，品性是稳定的，情绪是稳定的人很少 去做错的事，品性不稳定，品性就很卑劣的人他一定会给自己做很多错事，做一堆 bug， 确实就等着时间来证明。